大家好，我是口水哥，咱们今天继续来干拆迁的任务。今天是第9关啊，今天任务基本上特别简单，是这个任务名字叫做塔，就是要去，你们应该也知道啊，就是要去把前头那个东西给它拆掉，那个塔给拆掉，然后他给咱们准备了这个粘蛋，但是我过任务已经有这个粘蛋了，他要给我们了10个。但是由于他这个任务结束以后还不能得到这个粘蛋，所以我只能用10个给小伙伴们看。现在先进去，能用的尽量都用上。然后这次的话，你们会解锁这个土制炸药，就这东西，这东西威力并不是很大。这个给你们放一个看看，土制炸药。就这，像一个小烟花一样的那种，就是差不多是一个小鞭炮威力的3倍，这个东西。然后这顶上拉了一堆东西，我觉得应该有用的，能用的基本上都得用上，就能爆炸了都得用上，这样可以减少一下我们武器的数量用处。然后给这个拿出这个蟹蛋枪，开去 ，OK， 这也没炸多少，也不行啊这。哎，让这皮卡车再怼，给这车扔了吧，不要。然后咱们现在去找一些大一点的车，就是能把房子给撞烂，不要那种小车。小车它就是也能撞烂房子，但是就是它撞进去之后它就卡着了，它卡到那一点了，它走不动。我们要去找一个大一点的车，就那吊车就行。就这吊车吧，或者是挖掘机也行，试试挖掘机。挖掘机有点小，也行，还行，不要把这车撞坏了。后头有个垃圾桶，没法了。昨天口水哥在试那个，就是只用主线，就是只过主线的那个路线。其实只过主线还没有连通支线带着一块好过，因为那个路线离得太远了。我给这个就是它门口这个就这个地方，给它小门给它弄大，这样节省一下。因为那个粘蛋我只能用10个，所以先把这点清理一下。OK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就这样。然后这点不用清理，就这样就行。然后咱们现在的话呢，一共有10个。咱们现在，我要给你们说一下，就是我现在是下了一个模组，就这个东西，这个是一个超级霰弹枪。你们看一下，普通的霰弹枪的威力是啥？普通的霰弹枪的威力，但超级霰弹枪威力直接就碎了。然后我就是以后我要用一下这个枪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个，上回我们 Vlog 出了一期那个 M82，就这个枪啊，一个猎枪，这个枪穿透力非常强，看见没有？
好了吧，扯远了，继续扯远了。刚才拿出你自身的枪之类的东西，先拿你自己的枪，就把你的弹药全部用完，这玩意儿扔去。我现在换成那个超级霰弹枪，它这个枪冲击力太大了。我去，哎，这塔倒了，它倒了，这个位置不对，我得纠正一下它的位置。倒的这个位置不对，他想往右边倒，这不行啊！皮卡丘拿出木板修一个，让我上去。然后还有2发子弹。哎，好，倒了。OK， 现在这个任务就已经完成了，主线就完成了。咱们现在去破坏一点东西。这个霰弹枪没子弹了，它是和这个枪是连同的一块儿，咱们用这个枪来破坏，粉粉碎的。装弹，上膛，继续。断了，放几个这小烟花进去吧。我只有11个了，没有弄多少个。哎，我错位了。哎，把火灭呀！这一关是不可以触发火警。进去看有着火的地方没？好像没有啊。继续放，放完这关任务就结束了。哎呀，哪儿着了？幸亏它掉下来。OK， 哎，继续啊，把这几个放完，炸一下那边，不能光炸这个。把这个挖掘机炸了吧？这挖掘机没用啊，给这挖掘机炸。OK， 没了，我没子弹了。然后咱们去玩一下这个粘弹，咱还没有玩的粘弹。对呀，他是给的粘弹，咱还没玩，我们来试一下这粘弹。我下了一个创业工坊啊，一个 C4，那个炸弹又比这粘弹威力要大。就是给你们看一下那个 C4，就这个东西。昨天我还下了一个这个叫什么蜘蛛侠绳索，这个玩意儿挺好玩的。蜘蛛侠绳索在创意工坊里看见。我去，这玩意儿，蜘蛛侠攀岩走壁的那个东西，可以飞到那个。
来，我就给你们展示一下这个 C4，我只有36个 C4的数量是有限的。这玩意儿，而它的那个伤害力不容小觑，它可以调伤害力。这个现在就是最大的那个伤害力了，给你们看一下。我勒个乖，这半个房子没了，为师啊这，而且这个房子也被伤害到了，这冲击力是真大，这 C4，这半个房子都没了，我们再炸一下。把这吊车炸，这小房子没有门，给它开，哎，有门，那这个门，它开不，它那啥锁着了，有个小门，给它炸一下。有火吧？肯定有火。看我这是作死了，灭一下，然后给这吊车上面放一个 C4试试。我下了这个模组，这吊车肯定让你终生难忘。再见了啊！我最硬核的车间都被炸成这副模样，把这些那个叫啥来着，土制炸药弄完。哎，哪儿着了？哪儿着了呀？咦，默默无闻的着。好了，那么今天这视频就到这里了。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关注，非常感谢！再见，各位，拜拜。哎，这丫的死了！我去，我这不是作死啊？怎么重新来一次？作死，我是作死了，来一次。这次咱们只用粘弹，我这是作死了，重新来。要不炸的这边就省略吧。咱们这次重新来啊，重新来啊！我刚才作死的，我这一次就是想拿粘弹来炸一下。哎，我作死了，刚才。我现在拿这个枪，尽量把武器全使用。拿这个超级谢灯枪。哦，这倒了，这玩意儿倒，给这个东西砍掉，再拿这个超级谢灯枪，拿这个枪，锁喉 ，OK 断了，怎么还不倒？还有6发，哎，掉下去。哎，来，用这个粘弹炸，没放好，我倒了，好嘞，然后用粘弹把这个玩意儿给炸了。
哎，我去，窜天猴。给这个地方放。好，爆炸了！哇塞！给这个地方放。哇，废了，没着火。咱们去对面那边看看。开门。这个就不炸了。大坝后面又有这个炸掉水库大坝那个任务，停电任务展示，那个我做过了，那个太简单了。这里头有一个东西会爆炸，从这个地方放一个粘弹进去。从这个地方放。就这玩意儿，把这门打开，放完了赶紧跑。也没多大威力，把这个玩意儿炸了，能炸了，算了，去炸那个。这视频我刚刚肯定是作死的，把这个炸了。这个可以倒了。好了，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喜欢口水哥的作品，给口水哥点个赞，点个关注。咱们，要不我明天也拍吧，因为这任务时间太多了，实在是太多了，所以我打算周一到周五也拍，因为任务太多了，所以咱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咱们明天再见，走了啊。